他如何从普通程序员到网文付费模式的开创者？原有的这个商业模式，它是有很多的这样弊端。从不被主流市场认可到被资本热捧，网络文学究竟经历了什么？又存在怎样的问题？我们其实一路走来都是从贫民窟走来的。中国经营者专访阅文集团联席 CEO 吴文辉，精彩不容错过。中国经营者，我是刘烨。二十年间，随着中国泛娱乐产业的发展崛起，以巨大的体量以及充满想象力的原创内容，还有非常丰富多元的类型而著称的中国网络文学，被称为一种中国性的文化现象。那今天呢，中国经营者所邀请到的这位嘉宾，被称为是中国网络文学商业化的开山鼻祖。让我们来欢迎阅文集团联席 CEO 起点中文网创始人吴文辉先生，欢迎吴总。你好，大家好。吴文辉，阅文集团联席 CEO， 毕业于北京大学计算机系，2002年发起成立起点中文网。他开创的 VIP 阅读收费模式，打破了当时在线文学找不到盈利模式的状况。2004年，起点中文网被盛大网络全资收购。2013年3月底。吴文辉离开盛大文学，并于次年加入腾讯文学任 CEO。2015年3月，腾讯文学与原盛大文学整合成立的阅文集团，成为国内最大的正版数字阅读和 IP 输出平台。吴文辉任联席 CEO。那同时，我们要欢迎到我们本期的特约观察员，鸿泰基金董事总经理金城先生，欢迎金总。主持人好。金城先生作为一名投资人，对于阅文，今天您最大的好奇是什么？阅文现在我们也知道，它占的市场差不多50%的这样一个市场份额。对于未来阅文怎么样去这个满足年轻人的这个需求，怎么样去突破现在的一个用户，怎么去提高付费率，提高这个 UP 值，就是我特别想请教一下这个吴总。我相信这也是吴文辉吴总自己一直在思考的问题哈。阅文集团集合了腾讯旗下的 QQ 阅读以及盛大文学旗下的起点中文网、创世中文网等多个网文阅读平台，并在 IP 衍生开发方面构建了全产业链模式。被公众熟知的《盗墓笔记》《琅琊榜》等超人气作品都改编自阅文集团的网文，其中仅《盗墓笔记》的实体书销量就超过2000万册。根据他改编的网络剧开播首日点击破亿，同名电影的累计票房更超过了10亿元。吴总是不是可以挑选一个您自己最喜欢或者说您最满意的根据阅文的 IP 改编的影视剧，以这个为例子哈，具体的阐释一下阅文对于 IP 做改编的这个选择。从目前来说，整体开发上相对来说比较完善的应该是择天记。择天记，那么这个也是我们第一个开始进行商业化整体运作的这样的一个 IP。包括最开始新书上线的时候就有新闻发布会，随着他作家一边创作，他的动画也一边同时连载。那么后续我们为他寻找了合适的一些游戏开发厂商，同时也跟腾讯影业合作一起开发他的影视作品，包括像有声听书，包括像漫画，包括甚至他还走向了东南亚、美国等地的一些国外的这样的市场。他的整体的周边的开发可以说是非常的丰富多彩。我觉得从这个案例上可以看到一个 IP 的一个全面化的整体性的对它策划和包装形成了一个整体的 IP 效应，使它的整体价值大大的提升。其实很多人对于这个阅文的 IP 用来做影视的改编
或是衍生品的孵化，这中间各自的这个权责是挺好奇的。阅文在这里面的话语权有多大？比如我们举个例子哈，因为我们看到这些阅文的这些 IP 改编的作品，包括《择天记》啊、《扶摇》啊，其实都是有很多，比如说鹿晗来主演的哈，这个杨幂来主演的，在这些主演的选择当中，或者说这个阅文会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个参与度吗？或者说你们会不会提前跟很多粉丝去沟通一下，哎，粉丝你们希望什么样的人来演这个 IP？ 在最开始的时候我们主要还是一个辅助和支持性的这样的一个角色，那么现在的话，那么我们越来越多的我们也会参与的更深一点，随着我们有更多的经验，我们会提供更多的一些信息和数据以及平台支持，同时的话呢，我们也会有一些针对一些 IP 本身上面一些意见和想法，会跟下游的厂商一起进行协商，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是在未来应该是越来越参与的更多的角色。因为我一直在看整个生态链，你看比如说就拿美国举例，比较成熟的这种 IP 的运营，它有很多作品也是来自于它这个文学作品啊，你比如说迪士尼的那个冰雪奇缘，对吧？它也是来自于一部小说，把它做成这个动画电影，然后呢，最后它最大的利润实际上是来自于动画电影出名之后里面的那些衍生品。但是呢，它迪士尼是有整个的产业链，而且它自己掌握这个产业链，去把所有的布局啊，包括它后面做衍生品的。但是呢，我也看到过很多不错的作品，因为这个后面的影视化各种各样的原因，最后相反会损伤这个文学作品。那么阅文作为这个产业链的最前端，怎么去有一个机制或者说是方式去确保你们最优秀的文学作品变成真正的这样一个 IP？ 首先我觉得对于 IP 的这个开发来说，很难说有一个100%一定会成功的这样的一些通路或者方法。我们尽可能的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大家集思广益，怎么样去把一个 IP 能够更好的开发出来。一方面我们是尽可能的大家在事先的时候有更多的一些思考和考虑，减少这种失败的概率。另外一方面呢，我觉得更多的是在于这个项目如果出现了一些问题之后，大家在这个过程当中会进行了更多的反思和一些经验的积累。那么即使它不成功，在我们的持续的推动下，它还可以进行第二次第三次的这样的一个实验，逐步提高我们的这个成功率。吴总说短暂的这个挫折只是为了长久的成功，对，是为了尝试。我觉得就是说对于内容产业，特别是对于 IP 产业来说，它不是一个3年5年的这个行业。是可以看到美国的很多这些 IP 其实是在40-50年代就开始创作，在50年之后它仍然能发挥巨大的价值。而对于我们来说，我也希望我们能够创造出的 IP 最终能够经过时间检验。您觉得目前中国的 IP 估值偏高吗？从成熟市场可以看到 IP 占整体的这样的一个开发比例，中国其实是不到开发产品开发比例的5%的，而我觉得5%是一个比较合理的这样一个占比比例，所以我觉得其实 IP 本身在未来应该还有一个上涨的空间。当然我们也不觉得说它会出现一个特别过热的一个不理性的这样的一个行为，我觉得总体上来说应该还是现在还是比较的成熟和冷静的。用户的想法、收入的下滑，都是版权和作者。针对这些问题，目前我们有没有制定一些相关的应对的措施？从国内走向国际，网络文学如何成为文化输出先行者？我们突然发现，在欧美市场上面出现了一些中国网络文学的爱好者。中国经营者专访阅文集团联席 CEO 吴文辉。广告之后更精彩。欢迎回到中国经营者，本期做客中国经营者的嘉宾是阅文集团联席 CEO 吴文辉。2017年11月8日，阅文集团在港交所主板上市，首日市值逼近1000亿，是首登资本市场的网络文学第一股。据阅文集团2017年财报显示，阅文集团的营收为40.95亿元，其中在线阅读收入约人民币34亿元，占比83%。那在吴总规划的阅文接下来的发展，比较合理的一个或者比较理想的一个营收结构，您希望阅读占多少，
这个改编的影视剧能占多少，其他的衍生又能占多少？从目前来说，我们首先我们的业务最大的这块营收来源是来自于用户直接付费的电子阅读平台。IP 在开发方面在这上面占比并不是很高，但是 IP 开发这一块所获得的收益的这个收入整体的增速是比较快的，而且下游的中国文化市场整体的增速也是处于一个高增长这样的态势下，我希望能够在未来5到10年里能够让 IP 收入和我们的电子阅读收入实现1:1这样的一比。那其实在阅文的招股说明书当中也非常非常的应该说客观的去谈到了一些有可能会存在的风险，比如说用户的下滑、收入的下滑、流失版权和作者。那针对这些问题，目前我们有没有制定一些相关的应对的措施？虽然我们去年有1.92亿的这样的一个读者，但是相对于8亿的网民来说，我觉得作为一个阅读作为一个基础属性的服务来说，它渗透率应该不止20%，它应该是大半的用户应该都会使用阅读产品，所以我觉得这未来还是有比较多的空间。另外一方面的话呢，我们跟作者的关系是一个合作方式的关系。那么一方面来说，肯定是我们作为全行业最大的电子阅读平台，我们能够给他提供最好的电子阅读的稿费。另一方面，我们能够提供给他更多的一些其他方面的支持，比如说作品的一些培训，比如说推广，然后更好的找到适合开发的这个下游厂商，并且有更好的议价能力，让他们能够愿意跟我们进行长期的合作。目前整个阅文的平台上，它的整个的这个用户画像大概是什么样子？从下面的16岁到上面的60岁，当然在这两年，其实更多的涌进来一些90后、95后的年轻的这个读者。那90后的读者占20%？也是50%。在这个整个阅文的平台上，最受欢迎的网文是什么类型的？现在已经很难说哪一个类别的内容能够在市场上具有绝对的领先的这样的位置，只能说相比于说男生来说，比如说玄幻、仙侠、历史、都市这些类别都能够相对来说是比较大的这个类别，但是很难说哪个类别它就是一枝独秀的。因为大部分的文学阅读的网站，可能它很大一块流量是来自于少数的白金的作家，他们会不太愿意，也是很多时候不太合适去推新的，那么就一定会有新的平台去承接新的作者，那么可能我们判断这个里面就有一些不同类型的平台会出现。那吴总怎么来去看待现在有很多这些细分领域的也还比较优秀的这些这个在线阅读网站的崛起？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正常的这样的一个现象，所以我们会尽可能的向所有的这些鼓励更多元化的这些作家们的作品创作。那另外一方面的话呢，对于整个市场来说，肯定会出现一些新的一些内容平台，我们也会积极的寻求与他们进行合作，希望我们整体的平台最终它会变成一个更大更广泛的内容平台。其实现在文学阅读它的竞争对手不仅仅只是其他的文学阅读，可能跟它竞争的是体验做得更好的影视，比如说短视频，比如说一些也可以利用碎片化时间就完成的各种游戏。那么我特别想也跟吴总探讨一下，你怎么看你现在的竞争对手？成熟用户在我们 APP 上每天所停留的时间大概是1小时左右，相对来说还是比较能够粘住用户的。那么我觉得相比于各种不同的娱乐方式来说的话，网络文学有它独特的一面，文字本身具有的想象空间会比图像会比这个影片本身会更具有这样的一些想象空间，所以我觉得娱乐阅读小说或阅读文学作品对于读者来说应该是一个基础性的需求。阅文集团目前拥有作品储备1000余万部，占据中国网络文学原创作品大半个市场。与此同时，阅文集团大幅扩充网络文学以外的传统文学作品，苏童、刘震云、严歌苓等200多位知名传统作家、社会名人的作品也收录其中。吴文辉先生，您觉得就您所听到过的对于在线网络文学最犀利的评价是什么？应该说从我2002年从事这个行业开始，其实网络文学从那个时候开始其实一直都不被主流媒体和主流市场所认可的，
其实应该说我们其实一路走来都是从批评中走来的，只不过这些年它慢慢终于成为一个主流文化的一部分。那么如果说批评的话，更多其实是在于对于文学作品本身的他们的内涵，他们的创作的文笔这方面的一些批评。我觉得确实对于相比于之前成熟的一些出版市场来说，网络作家大部分其实未经专业训练，这也是我们这些年不断通过开设作家班培训班，通过各种各样的作家培训的方式、编辑培训的方式来帮助他们做提升的这样的一些目的吧。我希望大家认可说这是一个网络文学也是能够产生出非常传世经典的这样的文学作品，所以我相信这个是应该会很快到来。为了更好地推动中国网络文学走出去，阅文集团于2017年5月上线了海外门户网站起点国际，并向英美日韩等多国授权数字和实体图书出版。最开始的这个起点国际这样的一个想法是怎么产生的？目前在国际市场上，这些读者对于中国文学的喜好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特点？最开始其实我们并没有想过那么多，但是当我们的网络文学作品变得越来越知名的时候，那么包括是韩国的、日本的，然后慢慢的是东南亚的地区的一些出版商会找到我们，然后其实我发现他们特别东南亚地区的这些用户，他们看我们中国的这些小说的时候其实障碍是很小的，他们也非常的喜欢。那么另外一方面的话呢，令我个人比较意外的就是这两年在英语国家、欧美国家的这样的发展，我们突然发现在欧美市场上面、国家上面出现了一些中国网络文学的爱好者，然后他们自发的组织起来把我们的网络文学翻译成英文放到海外网站去放，他们凭据自己的个人爱好来翻译这些作品，然后包括一些中国的传统的一些文化历史观包括一些仙侠之类的这些特有名词，他们都不辞辛苦地把他们翻译成西方人能懂的这个专有名词翻译过去，所以我觉得未来这个市场应该是潜力是非常巨大的。他如何在免费阅读的大环境下开创网文收费模式的先河？很多人都认为说我们过几个月就会倒掉了，但是经过第一个月的运作之后，我们发现说它的预期超出了我们的想象。中国网文孵化的 IP 架构能否媲美漫威？所以我觉得我们未来，我也是希望能够像漫威宇宙一样构建我们自己的一个 IP 世界。中国经营者专访阅文集团联席 CEO 吴文辉，广告之后更精彩。欢迎回到中国经营者，本期做客中国经营者的嘉宾是阅文集团联席 CEO 吴文辉。2000年，吴文辉从北大计算机系毕业后进入了方正科技工作，2年后辞职创办起点中文网，并创造了 VIP 阅读收费模式，打破了当时在线文学找不到盈利模式的状况。2004年10月8日，起点中文网被盛大网络全资收购。2013年3月底，吴文辉离开盛大文学，并于次年加入腾讯文学任 CEO。2015年3月，腾讯文学与原盛大文学整合成立阅文集团，吴文辉任联席 CEO。是什么让您去要放弃在当时方正的工作，然后要开始去选择创立一个在当时并不是一个风口浪尖上的一个公司？首先，虽然我是个理科生，但是我从小就比较喜欢看小说，我也希望能够提供像我这样一些有爱好者的，他们能够有更多的这样的一个更好的这样的阅读平台、阅读体验。另外一方面的话，我们也认识非常多的作家，包括文学的创作作家们，其实他们的条件是非常艰苦的。我们觉得说他们所得到的回报远远抵不过他们的辛苦，所以我们从最开始创立这样一个网络文学网站，都是希望能够帮助这些作家们实现一个价值的一个提升，能够得到一个良好的回报。很多人称吴文辉先生为中国网络文学商业化的开山鼻祖，您开了网文收费的这个先河啊。一方面的话，原有的这个商业模式、原有的这个平台的模式，它有很多的这样弊端，特别是一方面平台的收入的来源非常有限，导致平台无法向用户提供很好的服务，向作家提供很好的支持。另外一方面，当时的作家大部分都业余时间创作，在这创作的过程中，因为没有什么
回报，所以他们创作的这个过程非常的艰难，而且很容易去中断，这对于读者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损失。那么我们仔细思考之后，我们觉得说商业化，特别是电子阅读付费这个商业模式，是一个可以值得尝试的商业模式。那么在最开始这个实施这个商业化的时候，确实是很多人很不看好，特别其他的一些文学网站，很多人都认为说我们过几个月就会倒掉了。但是的话呢，我们经过第一个月的运作之后，我们发现就是它的预期超出了我们的想象，因为这样一种商业模式下面可以提供给作家们很好的经济保障。这个是日本著名动画片 Fate 里面的主角，我因为我比较喜欢像这些动漫画的这样的一些东西，所以有朋友送给我这个，我觉得非常的，我觉得我们自己的 IP 应该在未来有一天也能做出这样精美的玩偶。这一套彼得·德鲁克的管理学的这些丛书，我觉得是非常有意义，对我来说从中可以学到很多的东西。然后这本漫威宇宙也是我这边比较喜欢的，因为我觉得我们未来，我也是希望能够像漫威宇宙一样构建我们自己的一个 IP 世界。当起点起来了之后，起点并入了盛大，当时为什么会做这样一个选择？当时有其他选择，最终我们选择盛大。因为我们当时其实大家都比较稚嫩，对于商业，对于公司的运作都不是特别的有经验。那么当时盛大网络是整个中国最大的网络平台，它上面有非常多的用户，而且有非常成熟的这样的一个用户付费运营的这样的体系，所以我们觉得说我们最终选择是跟盛大合作，我们希望能够通过这样一个平台的互相的一个互补的这效应，能够更快的促进整个起点中网快速提升。那后来为什么又离开盛大？最主要的是2010年开始，整个中国的移动互联网开始逐渐的萌芽，并且逐渐的爆发起来。而对于文学阅读、网络文学这个行业来说，我们觉得这也是一个必然这样的一个趋势。我们非常希望能够快速的做这样的转型，而在当时的时候，盛大文学、盛大魔就上市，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很难去做到这样一个投入。那么对于我们来说，我们觉得这个对于整个公司的发展是一个相对来说可能是一个障碍。那当腾讯后来又把盛大给收进来之后，也就是说您的这个孩子起点哈转了一圈又回到这个您的身边的时候，当时是一个什么样的感受？我觉得非常高兴吧，就是说我觉得当时离开是我们也是不得已，或者说我觉得我们当时离开是我们希望是能够寻求更好的道路，但现在的话我们觉得说我们终于可以把我们的追求和我们原先所做的这个事业重新再联合在一起。当我们拥有原先的新的这个平台的这个巨大的移动互联网的这个优势，以及全新的一些内容，再加上起点中网在过去十几年内所积累的巨大的内容库和作家平台，我觉得这是应该说是一个非常成功的合并。对于阅文，国会先生有着怎样的愿景？我希望大家想读诗的时候，第一时间想到是阅文这个平台，并且能够在平台上立即找到他们所喜欢的，无论是什么样的这样类型的内容。另外方面，我们希望成为下游整个中国文化产业的下游这些公司的最好的合作伙伴。我们有非常多的优秀的创意的这些文学作品，同时我们有拥有非常多的对这些作品认可的这些读者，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内容，把我们的用户加入到这个系统当中去，跟下游的合作厂商一起来更好的运作这个 IP 的这个产品。最终我希望能够形成像美国的钢铁侠、超人这样的，像中国古典的经典的 IP 形象。那再一次感谢吴如辉先生，感谢金城先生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感谢观众朋友收看本期的《中国经营者》，我们下期节目再见。